痛风喝白酒有影响吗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李娟娥，陕西省人民医院中医科副主任医师。酒精对尿酸的分解酶呢，它是有抑制作用的，所以呢，在严格意义上来讲，任何含酒精的饮品都是不建议服用的。白酒呢，因为它含酒精的度数一般比较高，所以呢，一旦在痛风发作期或者这个病人的尿酸水平比较高的时候，白酒就是不能喝的。另外就是啤酒呢，它除了含酒精之外，啤酒本身它就是一个嘌呤含量比较高的食物，所以呢，啤酒就是更不喝。那么如果说它处在尿酸水平控制的比较好，而且呢又处于痛风的缓解期，那么可以是适量的喝红酒的。一般情况下，在喝酒的过程中，不管是白酒还是啤酒，那么它可能会吃一些油腻的食物会比较多，大鱼大肉，或者在餐桌上面、酒桌上面，所以这时候对控制它的这个高尿酸血脂或者痛风是非常的不利的。所以我们建议含酒的饮品都是要少量服用或者尽量的不用。